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又要来开箱新的点心零食了啊！不知道是不是平时吃太好的关系，芝士们最近都对罐头和零食兴趣缺缺啊。刚好最近宠物展有推出一些新品，当然要买回来进贡一下芝士们啊。那今天要开箱的呢是 Combo Prison 的新餐包，不过因为口味真的是太多了，我们只挑了芝士们可能爱吃的6种而已。而且这个包装长得很可爱，上面有印这个猫嘴巴的图案，就可以拿来跟自己的猫咪拍照。看来他们都已经等不及了，那就赶快来开箱吧。我可以开了。尾鱼煎鱼干贝饼。猎奇哦。对啊。尾鱼煎鱼加蛇皮木鱼。蛇皮木鱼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我还没有看过蛇皮木鱼的罐头。这是布拉提，能动动比较好挤吧？如果它没有动动的话，我还要一直倒里面的酱。这布拉提也太小了，我根本就看不到哪里有布拉提。因为是布拉提啊，你看到了还叫布拉提？鸡肉、牛肉、cheese。这是看得到 cheese 的，虽然看起来很少。鸡肉、牛肉。其实这画面看起来真的蛮猎奇的，从猫嘴呕吐。它的肉都是很细的那一种。这一包就是尾鱼煎鱼，好 pink 哦，这肉好有少女心的感觉，好有少女心的感觉。好可爱，它叫好可爱哦。你加水真的加得很狠哎！什么？讲得好像坏人一样。偷水了。他们平常吃的水比这还多。我这个真的没有加的很多。我以为欧迪一直在叫，是叫着要吃，结果是因为小宝宝在外面，他要出去陪他。爽。我是长电视的贡品，还行吗？我来吃吃看，吃一点点。你真的黑得很漂亮耶！这是路易，都吃得很认真耶。好，看来大家又吃了一顿好的，也还好，这个餐包很香，他们都还算爱吃，是骗水喝的好道具呢。那就推荐给大家，也可以买回去给自己的猫吃吃看哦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请帮我们按个赞，也不要忘记订阅我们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重新表示不要挡我的路。